对啊，没有关系。我还是相信世界有公平。这世界没有公平。看谁有这个第1名的优先权，好不好？来喽，开始喽！把你的你确定你要你就留着，你不要你就留。你如果放弃这个权利后面的那个令啊，不要放弃，放弃吧！拜托你不要放弃。要拿走对不对？好，谢谢。立可带2只。人家吓死了。因为我胃内有。好，这里有限价钱。没有限价钱。好，你们有限价钱？我们有限价钱。那早知道就买立可带5只。